鸡哥继续分享这一件也值得欣赏，好，慢慢看。它都是台湾肖楠，啊，你看它的柳花，这是一个根部的一个还蛮大只，是蛮长的啦。我把它截这一段下来当摆件，啊，像这一件沉水，像这种品相。这种碳化度，啊，你像说其他的料，打柱也好啦，做手牌也好，做其他东西都是极品的啦。说碳化木、乌木要沉水，它就沉水；说碳化度，它够；说磁场能量，它的年份够。好，欣赏一下啊。像这些东西都是可遇不可求的。不是说你想要拥有就能拥有，不像说啊，我努力一点，我来去赚钱就赚得到钱，这个你还不一定，还要缘分。说现实面就是这样，几个到处找了好久，花了很多的时间，慢慢的收藏，因为财力有限，有很多好的东西，单价高的鸡哥。老人家无法度啊，像这个摆一件在客厅，镇宅、守财、辟邪、纳福，啊，乌木通通有啊。6、7千年呢，吓死人的东西耶！也希望大家如果碰得到的，啊，尽量收藏嘛，因为留在台湾可以让下一代知道台湾曾经有过这种东西，世界唯一独特的宝，只有在台湾有。